如果你也是个意面控、沙拉控或者是焗饭控的话，那么一定会喜欢在 Costco 非常受欢迎的这款帕玛森芝士粉，680克大罐装，便宜大碗，而且又好吃。帕玛森芝士它其实是英文的通俗说法，源自于意大利的帕尔马地区，是地道的意式餐厅用的经典芝士，味道浓郁，带坚果香味，还有点咸香干酪的口感。它这款是磨碎的，也叫粉状芝士，不像是片状的或者是条状那样拉丝，它是那种轻轻一撒就能够瞬间提升咸香层次的灵魂调料。它的口感非常浓郁，入口略干，但是风味极足，撒在意面、焗饭、沙拉、汤品上都是可以的。打开之后一定要冷藏保存，随用随撒，保存时间也会更长一些。平时我最常用的方式就是在意面出锅后撒一勺，汤汁瞬间就会浓郁挂面。烤蔬菜的时候撒上去，微焦后香气爆表，也可以加在炒蛋、炒饭里面，没有奶腥味，只有满满的高级感。Costco 这款真的是用一次就回不去的级别，这个牌子也是非常老牌，口感稳定，而且配料干净，没有多余的添加糖分，每份的热量才20卡，不怕胖。